上一期我们已经听到这个科鲁兹发动机噪音比较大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皮带拆下来了。拆下皮带来之后，发现这个空调压缩机轴承这有很大的响声，所以这一期我们决定把这个压缩机轴承这里拆下来。我们首先不把这个压缩机拆下来，先这样子看能不能把这个轴承这里拆出来。因为拆压缩机的话，等一下又要把这个血阻放掉。先把这个螺丝取出来，然后再把这个吸盘把它撬出来。拆掉这个螺丝之后，这个离合器吸盘就可以撬出来了。这个就是吸盘，然后这里的卡环，把这个卡环取出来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轴承这里敲出来。现在就敲出来了。我们要更换的就是这个轴承。这样转可以看到里面缺油的声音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旧的这个盘这里，这个平面这里可以看到变形了，所以开空调的时候都会影响到它这个吸力，所以我们干脆就换了这个一套盘跟轴承。还有这个也换掉。现在我们来听一下新的，没一点声音。可以看到这个很平，然后这个凸起来了。现在就把这个轴承盘这里套进去。这个盘这里套进去了，现在我们粘卡环。现在卡环已经装好了，套这个离合器吸盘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螺丝打紧。接下来我们就要装皮带了。现在皮带已经把它挂好了，然后就搬这个粘紧轮，把这个皮带套进去。皮带挂好之后，我们一定要检查一下这个皮带跟这个皮带盘是不是都到位了。现在我们就要装助力泵皮带，先把上面这个螺丝把它带好。先带进去。然后下面先把这个槽这里对好，然后这样放着。现在我就到下面去转这个曲轴，然后这里就直接把它转进去，因为没有这个粘紧轮呢，就只能直接把它转进去。现在转了一大半了，快进去了，再转2圈就进去了。现在可以看到就进去了，上面这个皮带盘和下面皮带盘都进槽了。这个螺丝扭紧，把助力泵固定好。下面这个螺丝扭紧。现在这个压缩机轴承就更换完毕，然后启动发动机，听下声音。
现在我们开一下空调。刚才我们可以看到启动车子之后，声音比之前小多了。然后这个开空调，也可以看到这个吸盘跟着转动，压缩机正常工作。所以现在就可以了。如果大家想观看更多关于汽车上面的疑难杂症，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“小熊说车”，然后我会发布更多解决视频。